各位 KXCT 的车主，你们好。我在偶然的机会下，发现怎么解决 KXCT 手套箱译音的方法。在此跟各位分享一下。首先先去剪那个我们在垫桌角的那种垫片，类似橡胶垫片的东西。它这个长度大概7公分左右，然后主要它发出异音的地方是在这边，在这边，我之前找这边都没有用，最后找到这个方法，来，就是把这个垫片放在这边，放在这边。然后把它推进去，盖上去，好，这样子就不会有异音了。各位可以试试看。